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历史百家。百度网盘发布空间调整公告，对百度网盘的存储空间方案做了一些调整。2018年12月25日至2019年12月31日期间，未登录过百度网盘账号的用户已获得的 2T 免费存储空间，将从2020年1月1日开始调整为 100G。如果你拥有一个免费 2TB 空间的百度网盘账号，如果想继续保持 2TB 空间的话，那么从现在开始到明年年底，你至少需要登录一次账号才能保留这 2TB 的空间。全文感谢您一直以来对百度网盘的支持。六年来，百度网盘为海量用户提供稳定的个人云存储服务。我们希望通过合理的资源调配，提升闲置空间使用率，让更多有切实需求的用户享受到优质、稳定、安全的个人云存储服务。因此，对百度网盘的存储空间方案做出如下调整：一、2018年12月25日至2019年12月31日期间，未登录过百度网盘账号的用户已获得的 2T 免费存储空间，将从2020年1月1日开始调整为 100G。 已获免费空间大小取决于账号实际情况，若存储文件超过 100G， 将仅支持下载和访问已存储文件，无法存入新文件。二、2018年12月25日至2019年12月31日期间，至少登录过一次百度网盘账号的用户可继续使用已获得的 2T 免费存储空间。三、百度网盘付费用户存储空间不受以上规则影响。百度网盘的可持续发展离不开每位用户的支持与理解。我们也希望通过网盘的携程服务，为您带去一份长久的美好陪伴。2018年12月25日官方公告原链接。